他花20万买了具去世3天的尸体，然后将其推到医院，祈求医生救救自己的爸爸。结果主任看都没看，就将尸体推到了手术室。临走时还提醒男人快去交钱。而当主任检查后，才发现人早就死了，但他却让手下立刻安排手术，说不管人是死是活，只要躺在病床上，他就有办法让家属心甘情愿的掏钱。于是，一群医护人员开始假装忙碌起来，而主治医生则找到男人，递给他一张单子，说道：“你父亲现在情况很紧急，赶紧去医院对面的药店抓特效药过来。”男人只好又花了5万多买回来这些药，可刚把药交到护士手上，护士就从后门出去，又将东西原封不动的送回了药店，还不忘提醒店主把提成算好。而对此不知情的男人在病房外焦急的等待着，医护人员却在病房里欢声笑语的聊家常。半小时后，主治医生假装匆忙的找到男人，说病人颅内大出血，急需专家前来做手术，连哄带骗又坑了男人20多万。等专家到了以后，他们故技重施，在家属面前上演了一场急救好戏，前后忙活了7、8个小时，最后才带着尽力了的表情宣布病人在刚刚去世了。事已至此，男人看时机已经成熟，于是拿出一张公立医院开出的死亡证明。जब पेशेंट मर गया है, तो आप लोग अंदर बैठ के क्या अपने 6 घंटे बैंड बजा रहे थे? हाँ? 见事情败露，主任抢过证据直接塞进了嘴里。男人对此只是轻蔑一笑，又从兜里掏出了一份递给主任。既然你喜欢吃，那我就管够。这下所有人都傻眼了。由此可见，男人此次的目的就是整治这家医院。原来就在几天前，男人亲眼目睹了医院的黑暗。一个普通感冒就得花费上万，孕妇明明可以顺产，医院却以各种理由要求剖腹产，因为剖腹产的利润要比顺产多好几倍。而就在手术途中，孕妇大出血死亡了，可医院并没有立马通知家属，而是选择隐瞒，直到把家属的口袋掏空，才出面告知孕妇和肚里的孩子在昨天就已经去世了。家属质问医院为什么不早点说，哪怕是让见亲人的最后一面，可对方却不耐烦地回答：如果昨天告诉你，你还会结清手术费用吗？而男人就是目睹了这一幕，才买了一具尸体，陪着黑心医院演了一场戏。最后医院为了息事宁人，愿意拿出5个亿当做封口费送给男人。男人将这笔钱留给了死者家属，然后又将医院压榨百姓的手段公之于众。之前被坑过的家庭愤怒地围在医院讨要说法，还在停车场堵住了管理医院的富二代。富二代见越闹越大，本想着用手枪驱散人群，但他却忘了，他面对的是一群倾家荡产，也因为他失去至亲的绝望之人。民众的怒火岂是一把手枪就能逼退的？混乱中，手枪不慎走火，富二代就这样倒在了血泊之中。得知儿子死亡的消息，富豪连夜乘坐私人飞机赶回国，势必要将始作俑者碎尸万段。可当他在监控中看清男人的外貌后，彻底震惊了，他5年前杀死的人怎么又回来了？原来当年男人还不是正义使者，只是个平平无奇的普通人，拥有幸福美满的家庭，孩子也即将来到这个世上。但一场塌方事故让数百个家庭瞬间破灭，其中就有他怀孕的妻子。而灾难的根源正是富豪通过行贿盖出的豆腐渣工程。事故发生后，富豪又用贿赂平息此事，而唯一拒绝受贿的只有男人自己。他坚持要为妻儿讨回公道，可面对男人的指控，富豪却是满脸的不在乎，甚至还掏出手机让男人随便举报。可刚把电话打给住建局长，对面一听就立刻挂断。男人又把电话打到政府部门，结果却惨遭对方一顿臭骂。这一切都在富豪的预料之中，所有官员全都收了他的贿赂。男人此时已经看清了现实，既然正义无法得到伸张，那就只能用自己的方式解决了。他用板凳将房门卡死，然后回身对着富豪就是一脚。此时已经没有什么能阻挡男人的怒。富豪被他踢到窗边，又被踩住肩膀。只要男人现在稍一用力，他就可以为妻儿报仇。可面对富豪像狗一样的求饶，最终他还是心软了。可就在回头的刹那，却惨遭富豪的偷袭。身受重伤的男人被扔到野外冷死，好在被路过的学生们发现，这才捡回了一条命。在这所学校里，男人结识了一帮心怀正义、对贪污腐败痛恨至极的年轻人。于是男人带领着这帮学生展开了一场自发的反腐行动，一晚上就绑架了10名官员。面对媒体的狂轰乱炸，警方却拿不出任何应对的方案，铺天盖地的舆论让他们焦头烂额。就在他们不知怎么办时，一个不好不坏的消息传了过来：10名官员已经有9名被释放，但剩下的那个却成了更头疼的问题。第10名官员被吊死在了城市广场的路灯上，胸前还挂着他所有的贪污证据，其中还有男人录制的光盘。他放狠话说，每周都会绑架并杀掉1名贪官。得知消息的媒体大肆宣传，民众都知道了这个名叫贾巴尔的正义人士。1周后，又1名贪官被吊死，这下所有贪官都坐不住了。有人开始当众退还赃款，更有甚者直接跑到警局自首，只为了得到警方的庇护。而这一操作也间接影响了富豪的房地产生意。为了挽回局面，他决定以其人之道还治其人之身。他绑架了10名清廉的官员，不肯受贿的一律从高楼踹下去。很快，其他官员都被逼着签了字。富豪的这一举动彻底激怒了贾巴尔，他决定为民除害，干掉这个奸商。恰好几天后是富豪的生日，他为了展现自己的威望，让参加派对的人都带上自己的画像，这刚好让贾巴尔找到了机会。同伴混在人群中开枪制造混乱，贾巴尔则趁机掳走了富豪。他同样给了富豪2次拨打电话的时间，可那些官员一听到贾巴尔的名字，立马就和富豪撇清关系，匆忙的挂了电话。事已至此，狗急跳墙的富豪还想反抗，结果直接被贾巴尔一拳重击。
而这次贾巴尔不再心软，将富豪举过头顶，奋力丢了出去，彻底解决了这个无恶不作的奸商恶魔。大仇得报后，贾巴尔主动来到警局自首。他入狱的消息很快在社会上引起了轩然大波，支持他的民众纷纷上街举牌游行，要求政府放了贾巴尔。眼看局面即将失控，警方不得不将贾巴尔请出囚车，希望他能安抚躁动的人群。贾巴尔踩着政客的手登上车顶，看着这群为他发声的年轻学生，他知道这才是印度的未来，于是决定在临死前给他们上最后一课。मेरे मरने के बाद ये गाड़ियां, ये टैक्सी, ये ट्रेनें, ये सब मत जलाना। अगर जलाना है तो अपने दिल के अंदर की आग जलाओ। गब्बर खुश होगा, शाबाशी देगा। पता है मैंने क्यों उन लोगों को मारा, उन बेईमानों को क्यों मारा? कोई बता सकता है? मैं बताता हूं। एक बेईमान की आंखें बंद करो तो बाकी सारे बेईमानों की आंखें अपने आप खुल जाती हैं। और अब पता है मुझे क्यों मरना होगा? क्योंकि गब्बर ने गलत किया। मैंने जो किया वो सही है, पर जो रास्ता चुना वो गलत है। बिकॉज आई डिडंट हैव अ चॉइस, आई हैड टू डू इट। आप जानते हो गब्बर कौन है? हर वो आदमी जो गलत देखकर आंखें नहीं फेरता, वो गब्बर है। जो घूस देने वाले को घुस घुस के मारे, वो गब्बर है। जो सरकारी आदमी एयर कंडीशन रूम में बैठकर लोगों को तंग करते हैं, उनका पसीना छुड़वाए, वो गब्बर। आप में से गब्बर कौन है? कौन है गब्बर? कौन है गब्बर? के बाद अगर कोई रिश्वत लेने की सोचेगा तो उसके दिल के अंदर से आवाज आएगी, रिश्वत मत लेना, वरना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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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गब्बर आ जाएगा।故事最后，贾巴尔被处以绞刑，但他的精神却将在人民心中永存。贾巴尔就像是城市的微光，虽然他离开了，但会有无数个贾巴尔站起来继续点亮城市，直到。तेरा क्या होगा कालिया?